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客户拿了个海尔变频的双动力洗衣机啊，现在不通电，啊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这个后盖我们已经打开了啊，后盖打开了，它这个把电拔了啊，因为这里嘛。 洗衣机这边啊，一般是这个左边这边接线活都有这个保险，都有这些保险活子啊。像这个洗衣机的话，这个就是保险活子，这个是5安的，这里写了个5安，把这个拧开，我们把这个拧开啊，拧开看一下，这个里面是一个保险，哇，保险很明显啊，现在看到都炸掉了。 保险炸掉是有原因的啊，我们来手检查一下马达跟那个牵引啊，就可以判断一个大概的故障。烧保险一般是有问题才会烧保险的啊，有短路，一般有短路的情况才会烧保险啊。我们一定要找到它烧保险的原因，再换上保险啊，这样的话才能解决问题啊，否则的话就会烧的。 更多的范围啊，像这种烧保险的话啊，我们先要检查这个马达，看一下这个马达往这边转的很顺溜，往这边转起来啊，这样很顺溜，这样转起来啊，连桶带起来一起转了。洗衣服的话，那这样的话就是负荷大，负荷大的话就会把那个保险烧掉啊，这种情况是有很大可能的。 它正常情况的两边应该都要转得很顺溜哦。这个洗衣机这是变频马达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牵引，这个牵引一直处于一个拉开的状态，看到没有？一直处于这种拉开的状态，所以这个牵引坏了。牵引我们如果说不通电的话，它这个会失活下来的啊，是堵住这个水的啊。这个牵引是拉开排水的嘛。 它现在不通电，不通电的情况下，应该要失活下来，所以这个马达呢，就是左右转得很顺溜。像这样拉开的话，处于一种脱水状态，所以它洗衣服的话，一边就是负荷大，为了这个维修方便，我们把它倒下来了，就是这里一个实体螺丝，这里一个实体螺丝。 把它扭松啊！它一下就松过去了啊，说明这个就卡住了。你看我们在扭的时候，它一下就松过去了，这就扶到位了。扶到位了，我们转一下马达，这都很顺溜了。这说明就是牵引卡死，我们就换一个牵引啊。这就2个螺丝啊，这里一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把它拆开了，再把这个牵引线啊。 你看这么一搞就出来了，这个牵引我们就把它换一个这个新牵引啊，一模一样的，我们装上去。这里有一个孔嘛，插进去啊，把牵引线先装上就放到位，我们再用螺丝固定，再接线啊。我们把这个牵引装好了啊，把这个坏的已经换下来了，这个坏的换下来，这个新的装好了啊。5安的保险啊，装上去。 好了，我们这样插电试一下啊。插上电，插上电了，我们按一下开关，可以了。里面在转了，看到没有？里面在转啊，转了就进水，这就修复成功啊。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点赞关注，谢谢。